阿卡特南哥火山是瓜地马拉的一座富士火山，靠近安地瓜，属于中美洲火山湖的一部分。山体在20万年前左右形成，最近一次火山喷发在1972年发生。这座火山有2个山峰 ，Pico Mayor 主峰3976米，和也被称作三姐妹的 Yepakapa 峰3880米。阿卡特南哥火山与富埃哥火山，这个火山综合体也被称为 La Hoqueta。我先在安地瓜休息了2晚，准备我的装备，把一些不用带上山的留在住宿里。建议预定当地住宿时，研究看看这间住宿能不能提供寄放行李，大部分应该都能放，只是有些饭店可能要另外收费。我是以参加旅行团的方式践行攀登这座火山，这是最受欢迎且建议的方式。价格约为80到100美元一人，通常包含了从安提瓜往返登山口的交通、专业向导服务、提供早、中、晚餐以及露营装备、帐篷、睡袋、睡垫，或是跟我一样住小木屋。我们是早上8点从安提瓜出发攀登，共有17个人一起登山，加上3位导游、1位厨师，共21人。做完简单的自我介绍后，可以在这边出租一些装备，如果你没有带齐的话，像我就没有带登山杖，就可以在旅行社的集合地租。另外也可以租背包、手套跟登山鞋等。如果你的衣服带不够，他们也能出借一些衣服免费的提供。我知道攀登阿卡特南哥火山，对于一个不常登山的人而言，会是一个艰难的攀登挑战。一开始的步道就相当困难，刚开始的时候感觉我的体力还足够，好像能快速的到达，但是事情好像不是想象那样，我带的东西实在太多了。我听从朋友建议带了全套镜头，再加上相机支架，加上便当还有水。第一阶段的爬升是最辛苦的，在到达第一站的玉米田之前，基本上就没力了。背着大约13公斤的爬升，真的是相当的累人呀。在玉米田的时候，我开始怀疑自己能不能爬上去。我是群组里面速度最慢的，休息时间对我来说也相当不够。在休息15分钟后，我们就离开了玉米田，进入了海拔约2740公尺的云雾森林。进入森林后不久，就会到达一个收费站，这时导游会去支付费用约50 GTQ， 约7美元，才能进入这里的保护区。到达第3个休息站前，这时的我已经没有力气，虽然我的行李正在减轻，因为我喝了许多水跟吃一点零食，减轻了一些重量。但是我的体力也同时在下降。我知道如果再继续背得这么重的话，一定到达不了山顶。这是我第一次爬山爬得这么的累。山下到山顶营地的全程大约4到6小时，依照个人的爬升速度。于是我决定花钱请导游帮我把行李带上去。请导游把行李带上去，需要再多花200 GTQ， 约20美元。Halfway. Halfway. Yes, it's in the next stop. Okay. Yeah. Sounds good. 穿越这片茂密的丛林需要花一些时间，树上的树叶大部分时间会将路道笼罩起来。因为很多人爬阿卡特南哥火山，这在徒步快到一半的时候，你还可以看到一些摊贩在卖一些补给品跟饮料。
穿过森林后，我们就进入较为开阔的地区，这里提供了更多的景观，走起来感觉比刚上山的时候更舒服了。Like the forest, all there. But outside Pyongyang, we needed to have someone with us. Not necessarily a guide. They would be okay with us taking one of the local staff at the embassy. Okay. And they are much more relaxed. 当我越来越靠近营地的时候，我经过了一些高山台原，这些矮小而坚韧的高山草本植物点缀在这条登山的路上。这里有湿润的森林生态系统，有丰富的动植物。走着走着，你就会看到富埃戈火山在你的眼前，它被一堆的云海包围。看到时，大家都立刻停下来，好好的欣赏一下。突然，我就觉得比较没有这么累的感觉了。大约4、5点的时候，我们抵达了火山顶营地，海拔约3600米，是大多数登山者选择过夜的地方。营地位于就在火山顶的附近，提供了不错的视野来欣赏周围火山旁的景色，尤其是可以看到对面的富埃戈火山。在基地里面，我可以完整的欣赏富埃戈火山的壮观喷发，这是阿卡特南戈火山最独特的景点。富埃戈火山是一座活火山，常常喷发出熔岩和火山灰，喷发的时间大约是每15到20分钟一次。在厨师同时准备晚餐的时候，导游建议我们过去的营地附近一个比较鲜为人知的小高地。这个观景点从营地沿西南方向步行约30分钟，这里的地势略低，跨过有些危险，需要经过2个火山碎石坡，要另一个人帮你举起来跨过碎石坡才行。当我跨过之后，就是一片海阔天空。到达这里后，每一个人都被这里的开阔视野惊讶到了。这里应该是我在火山行程里最喜欢的地方了。大家一到这里后，就不断的拍照跟拍影片，因为空间不大，拍照时还需要排队呢。从这可以远处看到火山的另一个角度，这时的火山被云海环绕，望眼看过去，就感觉我好像在世界的最顶端。随着天色变晚，我们还看到特别的云层颜色，有一小块冒出了水蓝色的颜色，是我从来没有看过的云层现象，看起来神秘又有趣。这里的云层翻腾变幻，尤其在日落的时候，这是在海拔3000米以上区域才有的体验。Oh my god, this gives me Not good. fuck. It's just loosely hanging off there. It's way too much. Yeah. And make you a great first. 晚上的时候，导游与厨师准备了意大利面给我们吃，每人还有一杯红酒。我们就聚在萤火前面取暖，每一个人都可以看到橙红色的熔岩喷射瞬间，点亮夜空。火山灰柱会看着更明显，白天肉眼只能看到冒烟，大家都还是相当的兴奋。不知是否因为晚上火山活动比较剧烈，感觉喷发轰轰声明显比白天时大更多。
我们就在萤火旁聊天，看着富埃哥火山喷发。每次当火山喷发的那一刻，整个营地就会发出惊叹声。那种震撼的感觉，即使是照片或是影片，也很难以完全传达，是一种特别的体验。You need to share with us. Yes. Whoa, big one. Go, go. 阿卡特南哥火山的顶峰，是我这次徒步火山的最终目标。我需要清晨4点起床。前一天讨论的时候，有大约6个人要去，但是最后只有我加另外一对加拿大情侣走完全程。早上上顶峰的时候，天气非常冷，风也非常大。我把所有带的衣服全部能穿的都穿上去了。我们一早天还没亮就出发。登顶大约需要1个小时的时间，爬上顶峰的高度约3976米，但不会像上营地这样辛苦，因为不用将所有的装备带上去，人上去就好。非常可惜的是，我们上去的时候，风太大又起雾，当第一缕阳光划破天际的时候，我只能看到一颗红红的太阳，其他什么都没看到。听导游讲，如果天气良好，从顶峰可以俯瞰整个火山群区域，视野非常开阔而且壮观。回程基地的时候，导游说回去只要20分钟，心里面想，怎么可能？去程要1个小时，走下坡也不可能会这么的快。原来我们不会走原路线回去，我们会改走火山碎石坡下去。这里是一片由火山碎石和灰烬组成的地区，地面非常陡峭且松散，加上天气不佳，回程的时候雾很大，几乎看不到前面的人。需要小心的行走，但是我看到好多人都是用跑的，所以我也开始慢跑。在这里，感觉有像从天际跑下去的样子。我的年纪比较大，还是不要冲动好了。当你越接近基地的时候，天空也开始越来越明朗起来。这种体验也算是非常的独特。回程后，我的鞋子就装满了火山碎石片。所以，我会建议，如果去登这座山的时候，不用穿太好的袜子，会跟我一样因为这样而破损。回去后，我开始打包行李，在下山前跟山友一同拍了大合照。最后一刻，欣赏那火山低沉的轰鸣声，山顶的景色真的是太美了。当你看到火山喷发时，会绝对的感到惊叹。对我来说，这是一次令人难以置信的经历。我的第一次亲眼看到火山喷发，在山顶上的每1分钟都觉得很值得。早上离开当天，天气特别好。从最顶峰下去后，基本上吃个早餐就要马上离开了。下山会比较快，
大约3个小时就能下去。这么好的天气，就让下山就好像行走在云端上面。在营地下方约200米处，有一区的针叶林区。这时的我已经睡了一晚，虽然没有睡好，但是已经有足够的体力好好的穿梭于这个针叶林间。在这里，我可以俯瞰整个安地瓜城镇和周围山谷的美丽景象。金色阳光透过云层洒在森林上，跟与远处的阿瓜火山形成完美的构图。这样子的画面非常动人。当我爬下山的时候，其中有几段森林开始起雾，雾非常的大，有一小段还看不到前面的人，因为之前的下雨跟许多人的踩踏，路径已经变得泥泞难行，特别的滑，因此我摔倒了好几次，加上我那个沉重的背包，差一点爬不起来。但是这边的山友很好，协助我离开这些烂泥。到中午12点多的时候，终于下山了。我是这个团队最晚下山的，登山小伙伴都在路口等我，并且祝贺我达成目标。当下真心的觉得好开心，感觉做了一件对人生非常有意义的事，即使我的年纪跟体能还是能做到。这次的登山是我经历过的最困难，但最有回报的健行攀登。必须说，上山的时候非常痛苦，但是最后的坚持还是到达了山顶。这是很特别的体验，爬了人生最高的山，在这里我就达成了我的人生第一次的火山解锁。这时，我们再度坐车回到旅行社的出发点，还掉了装备以后，喝了一罐啤酒，达成我在瓜地马拉的最后一个任务。好了，这期影片就到这里结束，感谢您的观看。如果您觉得这部影片还有意思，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让更多人看到影片。我们下次再见。